股讯，科技板块拖累纳指微跌。消息称，滴滴或六月登陆广交所。凤凰网科技讯，北京时间12月30日消息，今天美股涨跌不一，标普500指数今年以来第70次创下新高，道指迎来六连涨，纳指在科技股拖累下微跌，截至收盘，道指涨90.42点，涨幅为0.25%，报收36488.63点，标普500指数涨6.71点，涨幅为0.14%，报收4793.06点，纳指跌15.51点，跌幅为0.1%，报收15766.22点。两名不具名消息人士透露，滴滴已选择高盛、招商银行、建设银行处理其赴港上市事宜。自动驾驶技术公司图森未来昨晚披露，已成功完成世界上第一次重型卡车完全自动驾驶的测试。12月22日，一辆重型卡车从亚利桑那州图森市一个铁路站场出发，在夜间街道和高速公路上行驶80多英里，成功到达凤凰城地区一个配送中心 thefly.com。 昨晚开文称，埃隆马斯克又出售了价值10亿美元的特斯拉股票。不过他也指出，马斯克出售股票的原因是他需要支付买进155万股特斯拉股票产生的税款。英伟达股价下跌可能与西安疫情存在关联。三星披露，受新冠疫情影响，我们决定临时调整西安工厂的运营，但这可能只是投资者的臆测。南华早报今天刊文称，三星在西安的两座工厂占到全球 NAND 闪存芯片的15%，也就是说，这两家工厂确实制造晶圆，但制造的晶圆用于生产内存芯片，而非显卡芯片。